每一个人都可以参加拔河。是的，主要是针对我们体重重的小朋友来开发这个运动。握力的部分呢，可以用两个人的摸脸颊的方式。嗯，你要摸我的脸颊。哦，我要摸。所以我不让你摸。那我想摸脸颊，你不让我摸。你也不让我摸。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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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对对对好像要吵起来一样。再来一次，握神，双手的手掌要朝上。好，站在左边的时候呢，右手要在里面，左手要在前面，然后呢，腋下要把身子夹紧。高姿势预备的时候是这个姿势，启动的时候呢，蹲中姿势蹲下去。好，开始要发力了。好，万一被拉走的时候，重心要更低一点，防守型的。好厉害！要更低。怎么办？然后等到稳住之后再上来。好，再发力。没有，你就拉着不让自己倒下去啊。哦，但我刚刚不小心坐下了。对，就很舒服，对不对？对，有点。就是团队中有你这样的人，老鼠我们才会输的。对，了解了吗？顶尖对决，我准备好。我棍子还没。刚脸上惊讶的表情已经说明了一切。那我怎么觉得我后面没什么力量？有没有觉得我们这一队深藏不露？好，第二回合。快低一点。